C 型构图法。C 型构图法的话是非常灵活多变的一个构图法，它一共有哪几种构图呢？这里我们用前面的2个模型来给大家做一下演示。首先第一种，也就是你们之前老粉都知道也看过的，我们在甲面上左上角的位置，那这个位置为起点，然后到这个位置来收。那从左上角打一个 C 弧，经过我们右侧面回到我们的左下角，这样子一个大大的 C 弧。那这个 C 弧区域当中这一条线，1个点、2个点、3个点，这3个点的话，我们去给它称之为，好，这边我把箭头打过去，好，我们把这3个点称为 A1 区域，然后中间这个区域 E1，好，这个区域称之为 C1。好，我要加上颜色，用不同的色块区域来给你们表现。比如说棕色，我加到这个色块区域里面，这块区域是棕色的区域。另外一块白色的区域是 C1 这个区域。好，一共把它分成了3个区域。然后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下另外一个指甲模型，在这个指甲模型里面，我们再次去将它划分一下，还是一个 C 弧，但是这个 C 弧呢，好，上方画一个 C 弧，指尖的位置画一个C 弧，同样也像这边一样去把它分一下，我们称之为 A2， 这个区域我们称之为 B2， 这个点我们称之为 C2， 加颜色把区域给它进行划分。这2块色块的区域性质是差不多的，只不过呢，我们只是把它的位置变了一下，反着的。接下来我看一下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我去做6个指甲模型，分别去给大家做演示。我将6个区域单独这样子演示出来了。接下来的话，每个区域单独去给大家做讲解演示。首先 A1 的位置。A1 的位置的话，指的是这3个点，这3个点就是我们构图当中常见的三角定位形成一个三角形的一个关系。在甲面上的话，左上、左下，然后右侧居中右侧边缘线、侧边线居中，然后也可以反着来，我们右上方右下方。左侧边缘线居中，这样子去做一个三角形也是 OK 的。三角形定点的话，不只是运用到我们的什么豹纹啊，或者是奶牛纹啊，还有我们的那个晕染当中、花卉当中也非常的常见。比如说豹纹的话，对吧？最常见的就是这种三角定位，我们可以就是通过这种主图的构位，然后其他的地方就零散的给它点缀一下就可以了。接下来这个我们来画一个小草莓吧。红色水彩取到调色盘上，笔尖取红色。那在左上角的位置，那你肯定是要看得到整个图图案是要靠近侧边线，记住侧边线在哪里哦。侧边线一类。甲片正面看能够看得到图形。好，这是第一个草莓，用作荷花还有郁金香的这种方式，将颜色重色区域流到屁股尖尖上。好，再来画第2个。方向可以不一样，这种就是零散的去摆。好，上窄下宽，像鸡蛋一样。
旁边再来一个小一点的吧。棕色加绿色。小草莓上半部分可以给它接一个绿色，感觉它还没有完全成熟的那种感觉。红色加一点黑色，暗红色加黑色。哦，压笔尖点上这种小点儿，一侧的点儿明显一点，一侧的点儿的话就这样稀疏一点哦。这个小水滴点的时候，就跟我们画小雏菊的花瓣画法是一样的啊，跟小雏菊的花瓣画法是一样的，去参照一下那个笔法。好，轻轻的这边小点一点，不喜欢的地方可以匀一匀。其他的地方我们就可以零碎的去点点小叶子，画一点小叶子，或者是你可以贴一点小饰品、小钢珠什么的。这样子一个构图法就完成了。就这种构图法的话，在甲面上一般都是整甲去做，会把甲面占得满满的，上下中啊，形成一个三角形。除了画这种彩绘以外，我们再画那个奶牛纹、豹纹啊，还有一些色块图形，这些都可以用三角定位。接下来看一下 B1 的位置区域在我们棕色这一块，对吧？棕色这一块全部都是 B1。那这种的话，常见于什么样的一种摆位当中呢？B1 的位置除了这一半反向过来啊，我在这个甲片上，这个模型上画一个反向过来的，它可以这样子去摆位，也可以这样子去摆位，左右画一下就可以了。这里的话，为了快速，我们就直接用上面多色渐变的方法吧，画一个大花花。好，我可以先勾一个出来，画一个大花花，整个甲面占一半，花心留出来。好，整个甲面占一半，来看一下它是不是一个 C 型构图，对吧？在甲面上整个占了一半，我把位置这样对称了一下，笔尖沾蓝色，好，笔尖取蓝色，在花瓣的1/3处接上色块。啊，这边1/3处接上色块。将这个花瓣分成了3份啊，这里是一份，这里是一份，这里为中心点，花瓣中间，然后往外像一个奔驰这样去排列。好，笔尖再沾一点红色，做一个粉粉的颜色。OK， 拼接上，这里我们是不是做了一个多色混色技法当中的一个手法？光颜色，
周花瓣的开心部分。用的是一个三原色的方法去画了一个花瓣。那这个摆位的话，也是我们 C 型摆位当中的一种啊，它常接近于就是我们的假面一半这种情况下的构图 C 型构图。那最经典、最典型的一个示范的话，就是我们在画花卉的时候，去画一个大花卉，而且的话只画一半。这里的话，可以给大家看一下，类似于这个款，这个款它就是 C 型构图当中的一个摆位，整个花一半的位置占了假面的2/3 C 型构图。看一下 C1 啊 ，C1 这个 C 型构图 ，C1 的 C 型构图，那看一下白色空白的区域，这一片白色的这一片空白区域，整个就是咱们的 C1 那的这个构图，参考一下下面的这几个甲片，这几个甲片都是属于 C1 的这种构图方式啊 ，C 型当中的 C 型构图法当中的 C1 区域，那郁金香和叶子整个成一个 C 弧，这个就很标准，包在甲面的一个侧边啊，中间位置均匀留白。然后再来看一下玫瑰，也是，当然玫瑰的主图啊，它这两个花朵主图是用了我们主次叠加这样一个技法，配合上叶子和线条往甲片边缘指尖后缘处去延伸啊，整个动态，整个的一个形态主图配上叶子线条的辅助，成了一个 C 型构图在甲面上。好，然后这个小金鱼也是一个 C 型构图，看一下它的腰，它的身体是呈一个 C 弧过来的，下半部分由尾巴去做延伸，上半部分的话头部是往后缘，头部是跟着后缘的弧度这样转弯过去，整个成了一个 C 型摆位，在甲片上留白的位置同样也是这边的区域，这3个甲片留白的区域都是在我们的左侧。接下来在这个图片当中去给大家演示的时候，我会将留白区域尽量的控制在这边来，也就是和这边的图形反着来。这个款式我会用黑棕色的竹子画一个竹子框来做演示。首先通过线条将竹竿勾勒出来。叶子的话去做了一个4叶的组合，上面用小叶子，上面用双叶的小叶子去过渡一下，下面也是这样子做一个承接。叶子的肩部可以去做一下点染的感觉。C 型构图就完成了，留白的区域在一侧居中的位置全是留白，然后另外一侧的话，从叶子从图案起源到这边，整个都是在后缘和指尖的位置，然后整个图案是接我们甲面后缘侧边线，然后到指尖包围过来，成一个 C 型构图。好，所以说 C 型构图的话，它所使用的范围是不限，
你视频也可以这样子去定一个 C 型构图啊，画花型、画植物啊，画就是晕染、画豹纹啊、奶牛纹，或者是贴视频，都通用啊，不只局限于一个一个品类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这边 A2 区，A2 区的话，来看一下 A2 区是什么？好，靠近后缘红色的这块区域成一个 C 型包裹的一个区域。好，我们在这个区域里面再去操作。
好了，这节课 C 型构图法也给大家讲解演示完毕。那以下的这些图形都是属于 C 型构图法当中的摆位。